还有一点，这个那些鬼也有来跟我谈，跟我谈，他怎么谈？当初讲好的，先建我的精英府，再建你的雷藏寺。今天你倒过来做，先建了雷藏寺，没有建精英府。一大堆的鬼在，可以讲在做出一种迷幻的事情，迷幻众生的事情。我知道的就是这样，讲好条件一定要先建鬼庙，才能够建这个雷藏寺。你先建了雷藏寺，保证有祸事。这样了解吗？了解了，谢谢师尊。我看的状况就是这样，因为他们也有来到我这边来，也有到我这边来。